另外，看到13号深夜的一场大雨，造成苏花公路崇德段再次出现土石泥流，双向一度封闭。经过公路局的连夜抢修之后，终于在14号凌晨1:20左右完成通车。而慈济的永久中继屋也在14号一早正式动土，希望能尽快给予0403地震中的受灾户一个安全的家。哎呦，好恐怖！滚滚泥流突然出现在车后头，让现场目击的驾驶真的吓坏了。13号深夜短时间强降雨，苏花公路164.5公里处出现土石流，当场阻断交通。我想说不是刚通，怎么又不晓得怎么回事了哈？不要很久了，大概多久？大概我不会讲啊，因为很快就会好了。刚才先单向先出来了。驾驶经理再无奈，也只能现场苦等，想要抢通得花点时间。那状况不是很严重，但是也是有造成双向的一个阻断。那我们在1:30就已经抢通双线。昨天下午是我们开主管汇报的时候，我们努力的希望下半年无论再怎么辛苦，花莲县的观光也要推动，但是为什么人不能进来？因为大家对于苏花公路以及铁路的信心是越来越破灭，所以我今天一早上看到整个新闻，是我们苏花公路又封闭了。昨天在主管会怕我们推出了这么多，一盆冷水又浇下来。重回现场，只见到道路两边全是巨大石块，大型机具持续在现场进行挖掘工作，车流经过随即扬起阵阵土尘，不过车辆是一辆接一辆，车流相当繁忙。由于0403强震后，花莲不少政务毁损，重建之路漫长。县府考虑民众住的安全，也跟慈济合作灾后重建，盖永久中继屋，让花莲居民能够有个安身立命的久居住所。上人的慈悲大愿，希望大家住得更安心，不要因为0403那个惶恐，在生活上。在经历，所以变成了一个中继的永久屋。而且今天戴云发他的功法创办人也在这里，我想这个功法他是要用在这个屋子里面，这就是可以想到上人的慈悲力，还有我们慈济人的执行力，还有大家为了这块土地的守护的护念力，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感谢。记者综合报道。